不会撒娇哎，我不去。哎呀妈！啊！哎呀！撒娇撒娇了。好啦，可以了，闭嘴。不会撒娇了。我要用一下，好用一下。这个时候他就不像平时那么彪那么虎了，对吗？他是一个叫做退行，就是我回到我幼时的状态。像一个小孩，只懂在你怀里怀念。名字啊，那我就是张太来。我要的爱会把我宠坏。刚刚不行的话，我可以使唤他。会不会讲啥？我哪里还有勇气来追啊？到底是面子重要还是感觉？已经谈恋爱了，面子就没有那么重要。你今天为了你要谈。